生活在极地的海洋生物可以亲自走过的海底隧道，还能在夏天体会到雪花飘落的快乐。我只是来了一个海洋公园，别人却以为我到了南极和北极。夏天果然离不开冰的世界。哪怕室外再炎热，躲进馆内就能收获凉爽。和北极狼宝宝打招呼，看圆滚滚的小企鹅走路。你们猜这有几只真企鹅？化身美人鱼，体验在深海穿梭的快乐。给海狮喂食，被白鲸亲吻。想知道海豚有多聪明？来这儿看一场海豚表演就知道啦。丰富多彩的海豚表演让人拍手叫好。走在探奇宇宙里，让人分不清这是海底还是银河。参观的同时，别忘了品尝这里的特色食品。这好多冰雕。冰河世纪馆让你1秒穿越冰河世纪，各式各样的绝美冰雕让人移不开眼睛。零下10度的气温，绝对带给你夏天新体验。进来一定要带件厚衣服。就算你们带了厚衣服，门口也可以租哦。飘雪区晶莹剔透的雪花洋洋洒洒，拍几组照片，你就是这个夏天朋友圈里最靓的仔。想知道夏天的海洋公园有多凉爽吗？来天津海滩公园寻找答案吧。